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吃的是鸡腿面包，一共有3个口味，这是豆沙的、火腿的、肉松的。那我开始吃了。先吃我最喜欢的豆沙。里面的豆沙还是挺多的。我觉得这个面包还蛮合我口味的。好好吃。它外面是油炸的。这个是肉松的，不夸张，肉松的也好好吃。我好像把肉松一口给吃没了，好好吃啊！它这里面的肉松一点都不会干，是那种很油润的那一种。这些我全部都有重新去烤了一下。
所以它外表还是有点脆脆的。这个是我妈妈弄的盐焗鸡腿。因为这个是用电饭煲做的，刚出锅的时候，我问我妈妈这鸡皮都到哪里去了，都粘在了电饭锅的表面那里。所以这个是赤裸裸的鸡腿。好吃。这个是香肠的，我在上面挤了一点番茄酱跟沙拉酱，像不像热狗？